马拒绝养它，这牧场的主人只好接手饲养，希望它取名为希望。这种畸形的动物呢，通常活不久，不过医生有说它不需要截肢。这个希望每天都很开心，在草地上蹦蹦跳跳。这饲主决定把它当成宠物，希望它能够继续活出希望。马拒绝养它，这牧场的主人只好接手饲养，希望它取名为希望。这种畸形的动物呢，通常活不久，不过医生有说它不需要截肢。这个希望每天都很开心，在草地上蹦蹦跳跳。这饲主决定把它当成宠物，希望它能够继续活出希望。